首先的话呢，下拉清单机的哦，就是第一个先把范围选起来 ，Ctrl Shift 向下，有没有把这个范围选起来？第二的话就资料哦，记得切到资料这个资料验证，反正一定就是要把它变清单哦，也就是你选的这个范围，它会自动带出哪一个范围的资料。那我还是比较建议哦，你那个来源就是尽量用定义成一个名称，按 F3 把它资料带过来，这样就 OK 的啊。所以以后哦，如果假设你希望哦。把某个资料带过，让它可以让使用者用选的话哦，用这个方法是应该是算最简单的。OK， 那第二个的话呢，选完之后哦，当然、比如说你可能啊，我随便选一下啊，比如几个 ID， 那选完之后呢，希望能够自动带出这些资料的话，几个方法啦，要不就是你用刚刚的方法，选完之后按一下有没有？它就自动帮你把资料带过来了，然后再清除，按一下 ，OK。那也就是说，这个流程变成说，你就是先选，有没有？你先把那个 ID 先找出来，找完之后的话呢，再批次一次呢，就自动帮你把资料带过来。这样方法是一种方法，没错。哦，不过可能跟一般人的认知不太一样。一般人可能说，老师，我可能是希望说，最好是可以怎么样？当我下拉清单按，就是选完之后自动带出来。有没有？这样应该是比较接近。一般人的需求啦，不过我觉得啊，有的时候当然也不一定要拘泥啦，反正你可以达到你的目的，其实就够了，就很厉害了。OK 哈，所以呢，如果你流程稍微变动一下，不用修改程式，这也是种方法哈。但有的人就讲，老师不对啊，我就希望能够这样做，你可不可以帮我把它完成哦？当然 OK 了哈。如果我们希望怎么样？当我按下这一个的时候，那不要按按钮。能够自动带出来的话，那应该怎么做？那这个时候的话呢，当然几个方法，不外乎就是说呢，你用那个内建的函数，不过我跟各位讲，如果你要做出这样的动作，有没有用内建的函数，基本上应该是可以办到，可是非常麻烦，变成说如果你要做到的话，你就变成你要预先把你的公式怎么样，预先躲在里面。怎么样躲在里面，就变成说这个公式哈，如果假设这边没有，对不对？它会出现这个叫井跟 A， 对不对哈？可是你说哦，这不对啊，我不要让它井，如果有，它就跳资料；如果没有，不要跳这个的话，那怎么办？这边你可能要需要做一个逻辑判断，逻辑判断的话就是在 if 等号的后面哈加一个 if 的话 if 什么 ？if 刮胡哈，条件的话如果当这个储存格哦，有没有这个 A2 这个储存格？假如什么呢？假如等于空的话，空的就这样。或者你用 is blank，不过我觉得用这个方法比较简单。那逗点之后的话呢，那它也是空的。反之的话呢，再逗点，然后呢尾巴再加一个后括弧。OK， 这看得懂意思吗？如果这里面呢是空的，这个两个双引号呢表示没有资料的意思。OK， 如果呢 A2 这个储存格是没有资料的话，逗点第一个参数就是 true 啦。true 的话意思说，如果那个条件为真的话，就是里面没资料，那我也把它变没有资料。那反之就是有资料，那我就把资料带过来，有没有？啊，所以哦，我刚刚就做一件事，在等号后面加一个 if， 有没有？这样子的判断，然后记得因为有前括弧嘛，所以后面再补一个后括弧。好，这样 OK 了嘛？好，应该可以懂我的意思吧？那你把它打勾，有没有发现？如果这边是空的，对哈，那这边也是空的，有没有？那如果这边有资料呢？这边也会有资料，delete 掉，这边 OK。那你说老师，那其他怎么办？其他如法炮制吧？什么意思？就是当然比较偷懒的办法就是这样，干脆因为我刚刚其实就打这一串，对不对？然后后面再补一个后括弧，所以你可以这样把它复制之后取消，再切到这里，有没有？在等号后面呢，点一下，贴上，然后再补个后括弧。不过其实这也颇累的，有没有？这 OK 的，譬如说你要贴四次，会很难吗？其实也不会很难啦，只是说你变成。还好栏数不多，如果栏数多的话，那你这件事可能要做很久。
哦，应该可以知道我意思啦。啊，这边也是一样，这个的话就是，如果这边是空的，这个一样后刮弧啊、哦，所以其实后面几个栏位都一样，哎，自动带出来了。可是你说哦，是那底下这怎么办？底下这边哈、哦，按一下，哎，没有怎么办？好，其实重点来了，这时候哈、哦。不用那么慢，不然你要拉五个栏位，你就向右有没有？把五个一起选，向下拉啊，比如拉到20好了。OK， 那如果拉到20的话呢，你会发现哦，到20以前，它就会变成有下拉清单的这个效果出现，有没有？当我点它之后的话呢，它就出现了。OK， 哎，这样其实已经达到我们预期的效果了，有没有？哎呦，好像其实没做什么嘛。而且不用写程式哎，但是哈、哦，它会有个缺点，什么缺点呢？就是我刚刚不是向下拉的，我就拉到20的哈、哦，那可是如果21呢？没有，那就没有了。OK， 所以怎么办呢？变成如果你假设你希望全部都有的话，你变成你要向下拉，你可能要拉到底，或者拉多一点好了。OK 哈、哦，但是它有个。比较大的问题哦，我不建议你直接拉到最底下，为什么呢？因为哈、哦，其实这个方法哦，如果你假设全部都拉到最底下的话，它会把所有的储存格里面就放这些公式，那这些公式的话会占怎么样？占那个档案的空间哦，所以你一向下拉，因为之前同学就是用这一招有没有？然后向下拉之后哦，存档哇，发现这个档案突然变得非常庞大，而且哈、哦，将来要动一个什么？他说：“老师，为什么我程式变得很慢？哎，那个这个 Excel 好像快要跑不动的感觉，为什么？因为里面哦，你实在放了太多垃圾了，变你预，所以这个是一个方法。这个方法比较可以是在一个什么状况？就是你资料不多了，可能你预先可能到60好了，底下不会再增加太多，是可以用这一招哦。但是如果假设了哦，你希望呢能够哈、哦、将来不要限制。”它一定是在哪里，因为你不用预先做的话，那你就不能用刚刚这一招，而必须用什么？用 VBA 了。哎，所以这个时候的话，哦，我在想说，哎，那老师，可是问题 VBA 很难呢，我不会怎么办？哦，不会没关系，你可以把你的问题丢给 ChatGPT， 哦，他会给你答案，会不会给你答案？我也不知道，不过我就试了一下，哦，所以哦，我就把刚刚这个问题哦，直接丢给 ChatGPT。好，请他帮忙一下，我看一下这边应该我有写出来了。那这边的话呢，哈，我就直接开我的那个好了 ，ChatGPT 这边其实这之前已经问过了，所以这个好。然后呢，我就把问题丢给他。那问题哈，另外我其实也有把那个底下这边也有了哈，我就把这个问题在云端发展第七页这边，应该第七页这边有个问题，帮我改为。当下拉清单有没有输入资料到 A 栏哦 ？OK 哈、哦、后 OK， 因为我不限制 A2 到哪里了哈、哦，反正我就 A 栏一整栏哦。然后呢，自动帮我填满公式到 B 栏到 F 栏的，我说我是省略了 B 到 F 栏。OK， 哎，那我就想说哈、哦，到底 ChatGPT 有这么聪明吗？他会自己帮我写出程式吗？哎。果真他真的帮我写出来了、哦、我看一下，我记得好像这边有写出结果，那我就把这个问题、哦、直接就丢给他，果真呢他就写出哎，这边 OK、哎、这个上面这一段是刚刚的、哦、填满，然后下面这个就是我后来问他的、哦、帮我改为当下拉清单就这个了、哦、然后呢他就回答我说：“哎，要让公式在 A， 不过他这个叙述很怪怪，其实应该是 A 栏，可是可能对外用语他习惯用列了哈、哦，应该是 A 栏的数据输入后自动填满 B 到 F 栏哈、哦，还是我有打错吗？没有啊，有没有？哎，他自动改哈、哦，然后呢，你可以使用这个叫 worksheet 的工作表对不对哈、哦？底线劝取，那跟各位讲哦。”这个叫 worksheet 底线劝取，这个比较正确的名称叫事件。什么叫事件哦？哎，事件的话就有点像触发什么样的动作。
什么动作呢？就是当这个工作表哦里面只要有某一个储存格或者是范围啦哈，里面有改变的时候，就会触发这个事件。那触发这个事件的话呢，就可以执行某一段程式，大概这样的好概念。然后它这个底下当没变化的话，以下是我啊这个设置方法我们讲，那底下就帮我把程式写出来了，有没有？哎，写出这个东西啊、哦。那只是说写完这一段哦，跟各位讲哦，这一段叙述比较特别的地方，它是 sub 没错，可是前面有多一个名称叫 private， 哎，特别注意哦。这个执行的方法比较特殊哦，那这个我想我待会再讲，所以请各位先试试看哦，把刚刚我希望变成下拉清单的部分哦，先试着做做看哦。所以我刚刚呢，主要是，在这个公式有没有前面加上这个 if，OK、okay, 哈、哦，我们后括弧啊，这个都一样，只是它的缺点是你必须全部做，哦，那如果你不希望全部做的话。待会我会讲哦，如何换个方法，用 VBA 的方式来执行哦。来，画面再还给各位一下哦。